哎哥，来个煎饼，下雨天还摆摊呢。我可以来个丁字版的吗？我想要4个肠，2个鸡蛋，然后还有里脊。老板，这个饼做的还挺好哎。啊，对，4个肠，手够不着，尝了快支援一下。一点也不浪费。怎么刷着刷着这个饼？老板，你摆摊多久了呀？7、8年了。老板，火腿成掉了。